据说有了它就可以语音控制空调。喜欢视频？配上这么一个小东西，就可以把家里边的空调变成语音空调。先给它充上电，小红，匹配空调，美的空调，哎，这样就配置成功了。打开空调，制冷模式，制热模式，17度。东西我买回了，价格倒是不贵。据说有了它哦，家里就可以语音控制空调了，这个倒是挺方便啊。平时我开关空调太费劲了，天天找容器我也找不着，没了。看一下，这不就是一个小 U 盘吗？不会又上当了吧？近距离看一下，它就长这个样子，这就是一个小 U 盘嘛。看一下啊，它后面有一个，这个是一个使用说明书。后面有个空调伴侣小夜灯，它还是个小夜灯呢。一会儿咱试试它啊。此方式适用美的、格力、小米啊，可以适用这么多空调。看一下，这些空调都可以啊。完了，这是语音控制的内容。这样，咱们找个空调试一下。来试试我家这空调啊，到底好不好使？平时啊找遥控器老费劲了。接下来按照使用方法，插上之后就亮了。关灯，开灯，这不好使啊。让我研究研究啊！关闭小夜灯，好使了啊！打开小夜灯，哎，变颜色，变颜色，可以啊！关闭小夜灯，小夜灯好使啊！再看一下它的空调匹配方法啊，小红，哎，亮了是同意了啊！匹配空调 ，TCL 空调，打开空调。哦，啊，这么就开了？这么厉害吗 ？Nice。小红，制热模式可以啊。小红，30度。Good。啊，制冷模式。小红，关闭空调。小红。打开空调，还是挺灵敏的啊。但是你语音控制的时候，你不能说别的，一直在说它就可以。你看，它一直在识别我的语音。比如说啊，我不跟你们说话，我直接控制它啊。小红，制热模式，28度。制冷模式，30度。关闭空调，你看。我不跟你们说话，直接跟他说话，他就全可以识别。跟你们说话，他就识别不了我的语音了。小东西确实不错啊。刚才我就去试了几个比较老式的空调，也是没有问题，但是得按照那说明书上说，就是这10个8个的吧，空调厂的，就是品牌才可以啊。小东西确实不错，用起来真的很方便，不用到处去找遥控器了啊。重点是价格也不贵，家里有空调的真的可以试试。